哎，不要怕，我很丑，但是我很温柔。在上世纪，香港娱乐圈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：如果一部电影没有他来当反派，那这部电影就卖不了钱。香港电影里面，很卖钱的电影没有陈冠演反派不卖钱。这句话说的不是别人，正是香港四大恶人之一，投降输一半的创始人。他跟周星驰同辈，李修贤提拔算是同门师兄弟，他就是大傻陈奎安。1955年2月1日，陈奎安出生在香港，家里一共四个兄弟。那时候很穷，几个兄弟只能共用一床被子，在大傻13岁的时候就辍学不上了，一直跟着哥哥在邵氏电影厂当小工。或许大多数人对他的记忆都停留在电影中那个凶神恶煞的恶人形象，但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大傻根本就没有学过演戏，而他之所以能够把恶人也演得如此深入人心，全凭借早年真实的江湖生活。1972年17岁的陈奎安结束了在邵氏的工作，到舞厅做了打手。毕竟大傻将近1米9的个子还是很唬人的，但这行免不了要动手打架。大傻因为替人顶罪进去蹲了几年，我一个人全包了，在院里判刑了。你是觉得我要想义气，不能把那三个人说出来？由于在里面守规矩，没过多长时间就被放出来。在出来之后，他一直没有工作。当时的梁小龙是亚洲电视的武术指导，跟大傻的哥哥关系比较不错，看到大傻天天在家待着也不是个事啊，就带着他入了刑，干了龙虎武师。大傻因为没有学过功夫，又天生一副凶相，而且个子高，一看就是大哥范，所以他跟其他的龙虎武师不同，从一开始就饰演了一些小头目，不用上去动手，站着喊就行。大傻感觉这工作可以站一天就能拿到120元的工资，这在当时的收入已经算很高了。在之后的电影里更是开始有了台词，虽然是配角，但他也乐在其中。我让你搞定他，你搞他不定，我就搞你。都说傻人有傻福，这话一点也不错，或许连他自己也不会想到自己的命运会在两年后发生惊天逆转，甚至成为了能跟周星驰平起平坐的师兄弟。1985年，当时在圈内声望很高的李修贤看中了陈奎安，主动找他拍电影。大傻是做梦也没有想到这种大人物会找到自己，当然是喜出望外了。但由于他没有专业学过演戏，很多时候连位置都找不到，所以李修贤在片场常常对他是破口大骂。特别是在1987年拍摄《铁血奇警》的时候，陈奎安干了一件让李修贤直接崩溃的事。由于操作失误，他驾驶着百万豪车从30多米的山崖飞了下去，人啥事没有，可车当场报废了。李修贤是有担心又心疼，担心的是大傻的生命安全，心疼的是自己的百万豪车。毕竟在那个年代拍一部戏才100万左右。于是他在片场整整骂了陈奎安四个钟头，甚至连祖宗十八代都没有放过。说收啊，不要再骂了，因为他骂人什么话都骂得出来的，祖宗十八代全部骂出来。陈奎安毕竟当时还是年轻，经不住李修贤不停的羞辱之后甩手离开了片场，但最后理智还是战胜了冲动，还是得回来认错，并主动出钱修车。修好之后再拍，再拍也是我开的台车啊，我压力更大。但正是由于李修贤的这份匠心精神，才让陈奎安一炮而红，成为了人尽皆知的大傻。而周星驰也是靠李修贤霹雳先锋一战成名，拍摄过程中也是被李修贤一路骂出来，所以二人算得上是同门师兄弟。虽说大傻长得凶狠，但却是四大恶人里最可爱的一个，因此他的戏路远比其他几个反派更宽。不论是周润发的英雄本色，还是古惑仔的热血江湖，亦或是星爷电影中的憨憨角色，都曾有他的身影。陈奎安也在那段时间里，从刚开始60块钱一个月的剧组杂物，一跃成为了一天赚50万的巨星。我记得我最高纪录一天，那段时间一天会赚50万港币。但要说真正让他迎来人生第二春的，还得是在周星驰电影中出演的投降输一半的创始人。哪有投降输一半的，我在大陆玩也没有这么规矩、啊、大陆怎么玩的、哎、你神经病啊，大陆是大陆，这里是香港，香港是投降输一半。然而这两个在镜头面前嬉笑打闹的师兄弟，却在几年后闹得不可开交。当年的星爷跟李修贤因为片酬问题闹得很不愉快，
之后李修贤转手将周星驰卖给了向华强的永盛公司，李修贤从中狠狠捞了一笔，其实周星驰不亏，要不是李修贤，他也不会有机会和永盛合作，奠定了他喜剧之王的地位。眼看周星驰成了当红明星，李修贤看到后很心动，和黄百鸣的公司一起开发了影片《情圣》，并紧急召回周星驰出演男主角。当时周星驰的片酬在500万，但李修贤仍按照之前的合同给他70万。周星驰感觉李修贤的提拔没有意义，但自那以后两人就没有合作了。周星驰合约一满，立马成立了自己的影视公司，这也成了他和向华强之间的芥蒂。李修贤对周星驰的不满是显而易见的，他说周星驰是第一个和自己签了约但第二部就不想再用的演员，说他发达之后不认人。但周星驰每次上领奖台总不忘提起恩师李修贤，虽然外界对两人的关系多加揣测，可周星驰用实际行动证明自己不是白眼狼。2001年周星驰在济公里有句台词惹了众怒，我想你杀你全家霸天狼。不少人认为周星驰是在公报私仇，陈奎安和周星驰同时被李修贤挖掘的和拍过不少电影，所以两人关系一度不错。但这件事发生后，陈奎安在接受采访时说，我对周星驰这个人很不满意，当时他什么都不是，还在电影里侮辱老师，如果我在现场一定会狠狠地揍他。最终这两兄弟因为这个误会导致了一场闹剧。虽说大傻在电影中总是一副恶人模样，但他在现实生活中却极具情谊。当年和大傻一块在李修贤手下当配角的还有之后的影帝张家辉，那时候的张家辉因为外形瘦小曾受到了不少帮派势力的欺负，之后都是大傻找了圈内的江湖朋友帮忙摆平，甚至自告奋勇地给他当起了保镖。再就是当年亮绝五台山的蓝洁瑛，在去世前曾经历巨大落差，经济状况也出现了很大问题，曾经娱乐圈的朋友大部分对他是避之不及。但大傻知道后，在他居住地附近的一家餐馆交代，只要蓝洁瑛在店里用餐就可以记在他的账上，而且他每个月都会来结账。然而就是这样一个一包云天大傻哥，却没有受到老天爷的照顾。2004年陈奎安跟着到印度拍喜马拉雅星，在此期间他发现咳嗽经常带血，为了不耽误剧组拍摄进度，大傻硬生生地坚持了3个星期。再回到香港检查后才知道是鼻炎，很多圈内朋友知道后都纷纷赶往医院，张家辉更是主动当起了陪护。虽说大傻靠着坚强的意志扛过了37次电疗和6次化疗，但还是回天乏力。陈奎安知道自己很难度过这一关了，就不再选择治疗，在家人的陪伴下他走完了人生最后一段路程。2009年8月27日深夜11点，这个曾经在电影中给无数观众带来欢乐的大傻哥永远地离开了我们，享年54岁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自他走后华语影坛上再也没有出现过能够凶狠的如此可爱的反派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我是715娱乐，喜欢本期视频可以点个订阅，我们下期见。